大家好，我是小马。本期视频呢是 Terraform 课程的第13期。本期的主题呢，大家请看我的标题 EC2 数据源之使用最新的 AMI 数据源，什么意思？大家请想啊，到上期为止，咱们启动的所有的 EC2 实例，咱们怎么启动的？咱们需要指定一个 AMI 的 ID， 对吧？这个 AMI ID 咱们都是写死的。咱们大家都知道 Amazon 呢为咱们维护了一套 AMI， 并且呢随时可能会发生更新。那么一旦 Amazon 把 AMI 的 ID 更新之后，咱们如何反映到咱们本地的维护文件当中呢？咱们不可能每次都要手动的修改。那么有没有一种方式，只要 Amazon 云端的 AMI ID 发生了更新，咱们在启动时就会自动的引用到最新的 AMI， 可不可以做到呢？当然可以，咱们呢就采用 EC2 数据源之 AMI 的数据源。今天呢咱们就来学习一下。好的，首先咱们看一下今天的知识点，只有一个，利用 EC2 的数据源始终保持使用最新的 AMI 的镜像。下面呢是它的官网，小马给您访问一下吧。 Ctrl+C 做个拷贝。今天呢咱们要学习数据源之 AMI 的部分，马上给您访问一下。这个是小马的官网，让咱们进入。大家请看，今天呢咱们就是使用数据源之 AWS AMI， 咱们呢要查到最新的 AMI 的 ID， 并且呢引用到它里面呢其实是一段查询语法，来查询到您想要的这个 AMI 的 ID， 它呢可能是一个，可能是一组。今天呢小马就给您总结一个语法，让咱们始终引用最新的 AMI 的 ID， 让咱们马上开始哦。好的，咱们进入到实战演习的部分。今天呢有3个工作要做。首先，咱们编写一个 EC2 AMI 的数据源文件，里面呢咱们始终保持查询最新的 AMI 的 ID。然后呢，咱们编写 EC2 的资源描述文件，引用最新的 AMI 的数据源。最后呢，咱们做部署确认。那么在接下来的操作视频当中，咱们就一起定义并且使用最新的 AMI 的数据源吧。